但是老婆孩子都已经生了的，他也不公开恋情，在 social media 上面永远只有他的自拍照，很快就沦陷了的，所以就会不小心变成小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Angel 许素恩。今天这影片呢，我们来聊一下两性关系的课题，那些你不知道，女生却很反感的另一半行为。今天我分享4大反感的行为啊。我发现到呢，这4个行为呢，很多男生是一窍不通，反而还一直在做的，一直在得罪他女朋友啊。然后我们话不多说，赶紧进入第一个 point。第一个 point 呢，就是吃什么从来不做决定。你是不是常常听到你男朋友讲，要吃什么随便啊，你喜欢啊，你决定就好，因为我吃什么都 OK 的。其实呢，男生的角度会觉得说，哈，你看我多宠他，我牺牲我自己的喜好程度，全部给女朋友选，最简单，我女朋友应该会感恩戴德。其实并不正确啊。很多时候啊，女人呢是不喜欢做决定的，尤其是来到这种小小的东西上面。除非你的女人那一天呢有 plan 还要去哪一间可啡、哪一间餐厅，或者是哪一间饭馆来打卡。但是如果在普遍的时间上面呢，我们还是希望我们另外一半呢多为我们做决定，还要围绕着我们的喜好。是不是很难呢？这就是考验你对我们的认真程度啊！因为你跟我在一起这样久啊，难道我喜欢吃日本餐，还是印度餐，还是中国餐，还是马来西亚餐？你不懂的咩？所以呢，来到谈情说爱呢，没有什么黑白分明的对比，考验的是你对他有多么体贴，对他有多么认真，多观察你女朋友 ，narrow down 那个 selections， 做过的功课，然后女人会觉得你很用心。出门旅行啊，从不做攻略的，这个东西让女生非常的炸毛。因为很多时候呢，去旅行有可能男朋友就觉得说，哎呀，你喜欢玩什么，吃什么，去哪一个地方游玩，你做决定。其实，在女生的角度来说呢，你就是懒，你也不用心。不管多么经济或者精神上独立的女生呢，来到另外一半身上呢，我们还是需求一个依靠程度，所以依靠也等于安全感了。如果2个人来到那个陌生城市当中呢，不喝吃喝玩，去哪里住哪里，他完全没有付出的话呢，在于女生的角度来说，直接等于了你用心的程度，而用心的程度就等于你有多爱他。除此之外呢，如果你做些攻略，你也加入了他的喜好，他平时的 daily routine， 这直接可以相等于你有多么理解他。所以不要以为你出门去旅行完全不做攻略，所有东西都让给女生，她会喜欢。我告诉你，她是直接炸毛啊。第二个，不主动报备行程。我知道屏幕前的男生可能会觉得听到这个很不舒服。我找另外一个女朋友不是当一个妈来管着我的，我不喜欢被管啊。我以前跟我家里人，我也没有主动报备啊，没有主动 report， 我凭什么对你报备啊？如果屏幕前的男生，如果你有这样子的念头，我还是劝你单身比较好，不要祸害女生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女性的角度来说，如果你不主动报备行程呢，就代表说你不尊重她。在于女生来说，是大大没有安全感的。其实我们并不是要管你，也不是怀疑你有小三小四，而是觉得为什么在一天的日子当中，你没有那么想我，主动交代你今天做什么呢？其实是一种分享欲。在感情当中呢，分享欲呢，就是最高级的浪漫。因为呢，女生呢是希望自己被需要、被想念的。如果你主动去跟她分享一件吃了什么、去了哪里、等下去哪里，或者在路上看到了什么好的、坏的，你都跟她说的话呢，她会觉得你不仅仅想念她，你还很需要她。然后这2个东西呢，已经让我们女生烂死了啊！一段没有分享欲的感情呢，其实就是慢慢走入死亡。你回想一下，你刚刚追女朋友，或者是在恋情的初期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觉得你今天走在路上看到了一朵花，天空上的一朵云，你都很想拍照分享给她？可是当感情越走越深入，已经进到家庭生小孩之后，你发现到这种分享欲望已经渐渐没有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可以加入这么一点点的分享欲望，你的老婆跟你女朋友会变得更温柔、更快乐哦。有些事我不说你不问，就是一个距离；而有些事我问了你不说，我们2个人之间就有了隔阂。双向奔赴的感情是我们大家都希望的。什么叫双向奔赴？一个人在付出，一个人在热烈的回应他，这段感情才能越走越甜蜜，越走越长久啊。所以，如果现在的你是被爱的一个立场，你觉得主动报备已经理所当然了，你要小心一点，有可能你另外一半渐渐的就不会主动报备了，因为当他主动报备这东西的时候，你没有热烈的回应他，你就是比较浪漫热烈的回应他的男生就会越做越开心哦。第3点，长期在一起却不公开恋情。这一点我常常收到很多粉丝网友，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了，可是他却不公开恋情。要看你们在一起多久。其实如果在一段感情你们已经在一起1-2年以上了之后呢，这个男朋友还没有公开恋情呢，除非他是明星、捞片还是特殊的工作，他不想被公开，
那有可能有那个原因啊。如果不是工作性质上面的捆绑或者是约束呢，跟你长期在一起之后却不公开恋情呢，很大的可能性只有一点，那就是他并不想要摆脱单身人生。公开恋情呢，就意味着你要坦白从宽，和过去的一切一刀两断，跟未来的新人跟周遭的朋友建立起边界线。而公开你们恋情呢，是对这一份恋情的相互尊重啊，它是一个基本操作，并不是个加分项啊。那些长期跟你在一起之后却不公开你们恋情，也不带你去见父母，也不带你去见周遭的身边的朋友啊之类等等的，只是身边的那1-2个朋友懂而已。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，他并没有做好思想工作，他并没有想要一心一意的跟你过未来的日子，而且你对他来说还是时机未成熟。他就怕哪一天跟你分手了之后呢，变成一个笑话，懒惰去跟人家解释，所以他就为了方便呢，他也不想公开这个恋情。如果你现在是在这么尴尬的阶段呢，你就不要一头的栽进去，不要为了得不到他，还要去牺牲自己工作，牺牲自己的家人朋友，去迎合他的时间。如果这个时候你还恋爱脑，没有人可以救你。员工的一个闺蜜朋友被删的情况，什么叫被删？就是不小心当小三了。其实呢，就是遇到了这种跟他另外一半，就算是老婆孩子都已经生了，他也不公开恋情，在 social media 上面永远只有他的自拍照，永远只有风景照跟旅游照，老婆小孩照片是完全没有的。现在已经是科技非常发达的时代了的，我们的社交平台其实就等于我们的另外一张名片了。所以你要了解一个人，你除了 Google 他之外，就是去 social media 查看他。所以如果他已经有了一个长期的女朋友或者是另外一半，却从来不公开呢，就是他还想要保持单身人设。那么只要他换一个圈子，换一个国家都好，他就很容易保持着这个单身人设，因为呢，他的 social media 是 come clean 的。所以如果你爱上这样的男生，你遇到这样的男生，你被他甜言蜜语，被他体贴所包围，你很快就沦陷了的，所以你就会不小心变成小三，女生也痛不欲生，然后这个男生呢就是个妥妥的大渣男。所以如果你的另外一半是从来不公开恋情，就算是以前身在都好，你要很小心了，千万不要恋爱脑，你一定要比他更 smart， 走一步看一步啊，姐妹。第4个，设定娱乐节目之前没有问过女朋友。其实这个跟不主动报备行程有一点不一样的。这一个选项呢，我很 surprise， 是很多网民、粉丝，包括我公司的所有的同事都 vote 的最高的票价，就是在设定娱乐节目之前没有揪我，直接炸毛。比如说这个周末你很想带你男朋友去吃一个网红咖啡店，你就问他，这个周6 1点你得空吗？我要带你去这个咖啡店。结果他就跟你讲，哈1点啊，我已经约有人跟人家爬山哦。这个时候呢，你什么感觉？你觉得OK， 之后你没有跟我讲。女生的当下心情大多数是五味陈杂的，她会觉得为什么你做了这个决定之前你没有问过我？虽然你也不一定拱包实要问过我，但是女生的角度会觉得说，为什么你 plan 这个快乐的节目你没有想到我？所以女生就会觉得说，难道我不是在你的娱乐跟快乐的 name list 里面吗？这个时候的男生就看得出女生有点不开心了，他就会说，如果你要来也是可以的。哇，当下这个女的有可能就觉得我不要去了，你就觉得我都已经救你了，我也跟你坦白了，怎么你还不爽？其实很简单，女生就会觉得说，我没有问你，你就不会讲啦。我现在问你，你叫我去什么意思？你一点都不显心，你把我吸进去啊！所以女生就会觉得不用紧啊，你自己开心就好。我跟我姐妹一起去这咖啡店，所以男生就摸不着头脑，就觉得这个女的怎么这么难搞？为什么女人心海底针？确实是如此，但是女人心也不难搞。就是我们觉得你在 plan 一个快乐节目的时候，为什么我们不是你要 top 3 name list？ 为什么你没有事先跟我们讲？仅此而已。因为我们希望当你在 plan 娱乐节目的时候呢，我们会是你很想揪的对象。其实真正健康跟长久的感情没有那么多的套路的，都是真心真意。如果你另外一半套路多、心机又多、假情又假意的话呢，就好比你撑一把破伞，你倒不如丢掉那把伞，直接淋雨更好。其实人的本能呢是趋利避害、喜新厌旧的，而在一个长久跟健康的感情呢，考验的就是真心程度。然后真心的程度呢，其实是逆人性的，因为我们本能会爱自己多一点，我们本能会希望拿到更多的利益一点。所以其实结婚这件事情，很多人都说，其实它是有点逆人性的。我这一辈子只爱这个人，我忠贞不二。所以就是因为这种稀有的感情，你才能考验到底你有多么需要他，你有多么爱他。我本能的因为这件事情我会生气，我本能的因为这件事情我会傻眼，但是你可以成为我的例外。
这个就是最宝贵的爱情。好，今天影片就到此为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别忘了点赞，然后分享给你家人朋友们知道哦。如果你们 follow 我 YouTube 的朋友们呢，赶紧 follow 起来哦。我们下一集再见，祝屏幕前的你身体健康，深情不被辜负。